是嘛，一直咧想这个问题啦吼。今仔日若是以经理来咧讲的吼，可能就足济人啦，吼啊，但是你经理嘛无遐济时间啦，无可能给咱地方啦吼。啊，因为好些嘛，感觉讲家己嘛惭愧啦，哦，啊，唔过嘛是到进这个抗战的会长嘛，就是哦，啊，就啊，会当大家做伙开始话这算话这哈，哦，啊，所以讲当然嘛是检讨家己啦吼，因为这点大的呢。总是对伊感觉感受较好个，可能较会想要参与啦。即本来就是啊，正常的情形是这样啊。嘛希望讲大家互相鼓励啦吼。啊，无合适无嘛来扩起哦。啊，看会当去带动较济个动手改变呢。哦，啊，做迄个合适无。那即、这个。咱即卖咧就是即个基本片第三哦，啊，因为前届咱曾经有出片吼，啊，搁过来咧啊，就是127页啊，127页啊，一只本文咧，或是啊，来甲伊念一届吼，从该从该顶个文，欲处处结，何须尽愿往生。愿和尚慈悲，遍遍西方，普令得解，殊言大众，世人自色心是啥？眼念一色心嘛，外有五门，内有意嘛。心是地，王啊，性是王，王居心地上，性在王在，性去王无啊。心在心生存，心去心生坏。佛向性中作，佛向心外求。自性灭即是众生，自性觉即是佛。慈悲是观音，喜舍明世智，宁静即释迦，平等即弥陀，人我是宿命，邪心是海罪，烦恼是。恶欲，喜，婆罗，是安尼哩，伊啊，毒，歹势吼，啊先，迄落无得，啊咱家己报起啦吼，嘿，注意，啊希望是鬼神，颠倒是虚弊，哦，贪嗔是地界。牛痴是缺心啦吼，那当然，这个大众的啊，向着这个纳索的来敬的哦，那当然，这个纳索的伊要来实现这个西方的来互大家会当看会到啦哦。因为通常咱咧想的呢，西方拢是在千里，哦，啊，所以讲呢，其实讲看有迄种用用眼特殊体质的人，然后伊有法度通去看会到无吼，啊，若无呢，当然咱讲西方甲地界是咱用肉眼咱看会到，啊，那当然这个咱。纳索咧，要来实现这个天道哦，西方咧来互大家看。所以讲咧，大家当然是欢喜啊，当然是欢喜啊，哦啊，所以讲咧，什么是西方？哦，纳索咧伊就讲，大众这个世人自色心是啥？眼念必须是门，外有五门，内有意门。也就是伊家做一个比如，世人的这个自色心，也就是讲咱这个肉体呢，哦，亲像一座城共款，哦，那眼念必须是门啊，哦，是一个门，哦，也就讲这个
这座城内底哦，伊出入的门户哦，总共呢有四个门，干你必须有四个门。外有五门哦，外有五门就是干你必须心哦心哦。那么内有意门哦，内有意门就是讲咱内在有一个意哦，所以讲呢，咱要用三个呢。都一定会有先有了解一个意，这是咱内在啊看不到的，哦，但是呢，它是存在的，啊，心是地，哦，伊来比喻啦，哦，这个心呢，亲像这个地同款，哦，因为地呢，地就是讲你把伊种啥，伊就生啥，哦，就讲这个地种苦瓜就是苦瓜，种甘蔗就是甘。啊，嘛就是可比咱的心，咱的心念伫善甲恶，哦，当然伫咱的心发端嘛，对咱的心发端，对心发端，唔但讲这个心当然有作为，所以讲呢，伫遮就代伊，比如心是地，心是王啦吼，啊，所以讲呢，心王居心地上，这个王呢，就居在这个心地。哦，就是讲伫这个城内的内底，哦，伫这个内底，所以讲呢，这个哦，这个王呢，基于心地，引导法度来应用。就像这块田，这块田里面啊，耕种，当然就是主人的意啊。哦，这个啊，这个主，这个地呢，它会有作用啊。哦，就是讲主人，伊要安怎耕种。哦，但会有了解迄个作用，所以讲这个王居伫这个哦，这个心地上。如果这个心地上呢，伊无有了解这个王主宰者，当然这个心伊嘛无作用，那就要怕远嘛吼。所以讲咧，真侪拢有足侪地拢无人咧竞争，啊、哦，无人竞争。那想讲吼，伫这个王哦，竞争的人已经离开，当然这个心地伊就荒废去嘛。所以就甲恁讲，成在王在，成即王无。啊，当然呢，啊，这个成在，就可比有咱人的身躯，成在，这个身躯有作用，应用四肢百骸，啊，会当应用四肢百骸。那么就讲王在，王伫这个城内，哦，居在这个心地上内底，当然伊就温柔决策。哦，要安那经营了着这座城，哦，这就是王帝的。啊，王若无去，若无咧，若讲军容无秀啦，哦，军容无秀咧，人就是会荒寸余乱。所以讲一个国家来讲起来，无可能无一个啊领导者。哦，所以讲这个土地嘛是要有领导者，无领导者咧，就是失去了着一个主宰者，哦。变成的肉身无主啦，就像咱人身躯，人讲咱人的肉身无主，为什么肉身无主？因为其实咱人哦，如果那是啊清澈的、清净的话呢，咱是清清楚楚哦，明明白白哦。啊，当然咱的神哦，变成是一种色神哦，啊，无法度人去分的清。的话呢，那当然虽然有滴个，但是会失去了的这个功用，啊、哦，会失去这个功用。所以讲呢，现在心是心心准，啊、哦，就讲咱这个自心当中呢，自心有滴嘞，哦，有路用。因为这个心，哦，心心，这个心心哪个有自心来主宰的这个心，心心无作用。哦，啊，当然自心哪有滴嘞，心。是心伊的用，啊，心是主，哦，心是主，所以主心来主宰着这个心，所以讲呢，修道修心，哦，所以讲呢，心念很重要，哦，一个心念，咱感觉一个念，咱讲差输出毫厘出，差之千里，咱感觉无啥，但是伊注之一下了后呢，自然就会去看到伊的变化，
有可能头仔哩看袂到变化，但是后来一定看到这个变化。哦，啊，所以讲咧，心在心，心心都有作用。所以讲，咱人若无伫个啊，这个身躯，你是王侯将相，你是世间上有名的。哦，伫世间内底，哦，你就是一个歌星，一个影星。哦，你是足济人的粉丝，但是自身离开去了后，哦，亲像邓丽君啊，吼，啊，凤飞飞啊，吼，有一挂真有名的这个啊演员啊，伊身躯无伫个，其实嘛失去了着伊的作用。所以讲个真重要的，讲人哦，伫这个自身搁伫个，尤其是咱今日去修行学道。自信搁低个，哦，身体搁健康，咱也无好好啊，哦，超前部署，超前部署就是讲，伫咱未来另外一个世界，哦，这个自信离开身躯了后，另外一个世界，咱一定要进，一定要超前部署，哦，但系当以后自信在咱安置好个，但系当归到咱去到伊个本位。即嘛是讲自信伊搁低嘞，咱要哪去家己作用？哦，唔通讲自信搁低嘞，哦，啊，结果嘞，互咱的信心荒废，迷失在这个当中，所做的一切拢是轮回经济，安尼嘞就足可惜。所以，咱伫这个自信上，伊互咱这个生命，伊是要互咱伫这个生命会当流落了着伊的光甲热，唔是互咱来遮坐遮困清，干呐享受。如果是安尼，伫你坐食困穿，伫你享受的当下内底，冇可能做着无边的罪恶者。那安尼呢？莫怪讲是啊轮回清净。但是咱来当应用要求这个自信，哦，爱当好好，哦，会当有研究的这个道理，爱当真正大帮助的。伫这个三草普渡的当中，我们真的能够成就的，啊、哦。人讲天下无难事啦，只怕有心人啦。各位前面恁都引导一句话，有啦吼，会真正有影咧。迄个文德坛主较早讲讲，你只要你想要，就有啊。啊，你若想讲，啊，就有啊，好啊，无啊，无紧啦，对无吼？啊，像咧修道，啊修道，啊修道，都只也看袂到啦。哦，啊都。有啊，好啊，无嘛，我见哦，当然嘞，这个就会差很大。啊，你若想要买的时阵呢，其实真的未到互你100%，但是会互你有所得。啊，当你有所得的时阵呢，哦，当然咱更加有迄个信心。哦，啊，更加要安怎去做？哦，咱的内心呢，自然就会有迄种的体验、体会。哦，啊，咱得当去找。哦，做这代志拢是爱身历其境，人讲凡所过必留下痕迹嘛，哦，心得嘛，哦，亲像亚庭组长呢，哦，伊心得他不错啦，哦，伊虽然是做少年担任这个组长，但是他的心得也不错啦，哦，或许都不用跟他讲，或许都用眼睛在看而已，哦，会不一样，哦，因为你有做过，你得，哦，你得的，哦，有所能够的体验。你就会有经验，哦，啊，你自然语言，你三个就了解这个方法，哦，啊，你若要投入去做的话呢，真的，一世人你嘛也摸索，哦，啊，拢嘛是咧看人咧成长，哦，安尼就足可惜啦，啊，所以讲呢，啊，现在心先存，先去心先怀啦，哦，自信也无去，当然这个，咱讲伊是皇帝嘛，无用，无用，皇帝，死皇帝有大家话去吃。因为灵性离开这个身躯，固然你是王侯将相，歹势，嘛是爱看紧吼。啊呐，化水归土嘛，哦，食土养土，这就是不变的定律。佛向性中作佛向心外求，佛，啥物是佛？你若想讲别人是佛，安尼是众生，哦，安那叫做安尼就没错啊，啊，就免讲啊。但是你若讲，哎，我嘛是佛呢？哦，啊，为什么咱讲咱是佛？因为过去真的诸佛菩萨，伫伊个修行的，吼，伫伊未成佛的以前，
伊嘛是人啊，敢是安尼？哦啊，伊会当照着修行学道，哦，伊的精神会当返本还原，落叶归根，伊都会当感觉袂当。其实想要看咱袂甲唔难，只要你想要，你也想飞。哦，你像白泰甲阿林子啊吼，真正咧，咱无想，伊拢想啊，做机啦，我拢唔捌机啦，拢安怎啦，安怎啦？哦，安尼哦，甲家己嫌到无一块好吼，但是修炼啊，像伊安尼，无可能袂成啊。本来就是安尼啊，六祖拢唔捌机，先有第六代祖，伊拢唔捌机，因到去散屁屁，安尼有歹无？那伊世间的环境安尼有歹？比咱在座的较歹，我安尼讲，哦，咱只有做歹，但是六祖比咱个比咱个环境个较歹，佮唔捌伊，咱只个话唔捌伊。哇！啊，对个，讲得好，唔捌伊，但是伊有迄、那个有六祖的精神。哦，好，啊，就是安尼。所以讲咧，伫这个所在，先生做分唔是靠你有钱，靠你有社会地位。不是，是看你一份诚心，哦，对道的一份诚心，伊去成就的。所以讲咧，咱来说，身份不是拢是，不是王国将相，不是有钱的人，不是好嘅人，不是水的人，是对道有心的人，对道有认识的人，其实拢总会成就。所以讲咧，咱来到道中咧，咱也无想讲啊，阮也拢唔捌。啊！未做工师，啊！未用啥，我拢伫厨房，我拢在用啥呀？其实成分拢是遐，因为六祖伫基于迄落啊，即迄、那个哦拜五祖了后咧，五祖叫伊去，叫伊厨房嘛吼，茶房泡茶呾，伊嘛是咧煮饭尔咧。哦，啊，咱进一寡浅显听伊讲吼，嘛有讲伫厨房。但是人讲安尼炒菜，迄炒炒炒炒，人嘛炒到到明天啊。其实咱伫修行内底吼，上天爱是咱迄份心的，敢是安尼？哦，你若想讲我做好大人，我是咱爱上善好大，唔过得生一颗国歌心啊，爱展现啊。啊，你多些人的意义伫倒？其实伫修道内底，毋是讲你教唔足，结果成就。但是你要成就嘛是爱提高，但是你爱去困下落，是不是安尼？我们是圣人，咱是福慧双修嘛，咱唔是亲像讲我讲，拢总是咧讲啥，拢是咧做福报嘛。哦，所以讲咧，其实咱会当好好用这个用这个信心啦吼，啊，伫三寸水搁滴个时阵，会当伫这个伫这个修行内底，为着咱自身未来微笑。哦，落叶归根，会当超前部署。所以超前部署，你甲看卖，咱即个疫情超前部署了啊，世界有名，大家拢捌台湾即块土地。所以咱若为咱以后生死超前部署，无迄个袂当个啦。你著安尼去甲做就好啦，毋免问看会当个袂当。好嘛。哦啊，所以讲呢，咱来把握在当下，哦，能够做到刻苦耐劳啊。当然，生活变成我嘛，真足辛苦，哦。啊，因为好是真，即摆是天天星期天较无后天的压力啦，哦，工作较忝啦。哦，啊，但是吼，好是曾经也是嘛是有迄个生活变成的时阵啦，吼。哦，啊，当然会较辛苦，哦，啊，因为为着自身，要互伊安怎来讲等级嘛，哦，也是要借机会来练就。哦，但未来的啊，这个归宿哈，所以讲咧啊，不良性工作，你若会当学不起个字，不会双修，你当下就是佛。当你有心利益众生，你当下就是佛。哦，感谢安尼，无论讲你铺着纸路也好，你做善事也好，你种种的反正是利益众生，度人的因多也好，高帮助多也好。哦，这种拢是分得做的工课，所以你今天做分的工课，就是以后成就好。你无做分的工课，你要成就好，不可能啊！哦，所以
所以当现在整个形势破裂开会，所以未来就是会成就不错、啊、所以说呢咱有这个改变、当然你不来的不会双休不好的变成民主去慢慢的衣服就是当 改变自然的法度等等目标新话题呢咱到了做这代志，家己了做这代志，咱到了做这代志，求神感恩一百拍吧，感恩，感恩，无啦，我咧讲的，我细汉我嘛足想去看咱庙内上好起来咧，结果嘛无可能啦吼，系啊，啊无拜我嘛足无拜咧，哎求我嘛足无求啦。但是因为咱一世人的福报就是安尼尔嘛，所以讲咧，后摆要福报，较要卖较认真，安尼就有啊，唯有就是爱做咧，福报唔是求来，是做来，所以讲咧，咱要成就佛，唔是向外去求，不是，你一定要翻关注脚等等。那你讲来讲，经书就是一面镜，一面镜就是要翻，互咱翻关倒转啊，关照了着家己。内心的世界，伊伫内心去甲伊做一个变化，叫做修嘛。伫众生慢慢甲修成佛，咱家己修呢，毋是去你做佛，毋是去外口求来呢。所以为你拜佛讲来挂尊的较灵，无一定啊。你若无诚心吼，去拜迄个世界上挂尊的吼，嘛无效啦。你若有诚心，无拜嘛是会成就啦。但是我唔是讲大家唔去拜哦吼，以后新人啊拢过来去拜，所以我遮来就麻烦啦。我唔是讲唔忙拜啦吼，只是讲每个人在心性上用功夫，心胸用功夫，你唔去外口找佛。其实咱伫外口找佛是拢要拜安那，是拢要安怎会当得到福禄寿？得到福禄寿，所以讲个呢。咱六祖呢，伫些所在嘛是甲咱讲啦，所以讲呢，你做好唔做好是咱家己去去调了咱的信心，修改了的信心，唔是去拜大神不得有，所以讲自信，自信未即是众生，自信甲即是佛，所以讲呢，佛未即是众生嘛，那么众生甲即是佛，所以咱。大家都有了解修学到这个区块，大家刚刚都打着，相信大家拢会当慢慢来倒转去，尤其是上天这摆当道。若无，要得更多，你讲要当修行正果，了脱生死。